80年代工业废土风。蔡徐坤。房间好高级啊，来了你就睡这儿，然后我们还可以一起泡澡。遇见了小阿布，阿布，这有个体育场。我人生的第一口生烟，吞下去了，吞下去了，看啊，一大块。在吃拉肚了，光吃拉肚，来泰国去。好好吃啊，好好吃，待会儿去买，待会儿去买。哇，那烟好好看。当空壳带着尘埃，决定的你帰ってしまったんだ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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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막은대로샀네야뭘더바래 That's my sign.怎么停在这儿了？啊！你看那个小人，一个小猴。哇，这个好好看。哎呦，小彪子！给大家看一下，挺好看。哟哟哟哟，这老虎屁股也摸得得呀！哦吼，哦吼！今天晚上吃饭的船，又是船。什么？为什么我们在这儿？这写的 Welcome 盲墙。水是暖的。哎出门就亏了，而且刚才150我们不做，现在做了一个200块钱的。网上说10块钱就可以随便在这里做，但是我们就什么也找不到。我们来买泰国校服。读者 all just sexy 洋气。No no 啊。让他晒 L 晒 L。贴贴小眼睛。我要喝小喝。就是换了衣服就问那个卖衣服的阿姨，想说得到一些优美的赞美，说阿姨我们看得上多大的呀，阿姨说35。之后不知道是不是吃坏了肚子。
哎呦我的妈！他问我你要输液还是想吃药？我说吃药。他说应该不是食物中毒。先吃药。我们在 Chinatown。哎呀，怎么那么可爱呀？咬不着。我说，踏火车了。他都把我折好放在这么一个袋子里了，都封好了。哎，又换一酒店，终于住进来了。吃早餐，找到一个日本超市，哪里买点袜子，这一件590，这是真的假的呀？你看这啥玩意儿啊？看我这个啊！你他娘搞什么鬼啊！Hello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。你真的，你等一下啊！我回头把我上面的东西。为什么圣洁在塔台呀？我去测试。昨天还有表演杂技的呢，你知道吗？就把自己就是飞起来的那种，还有 B-boy。我说天，真太辛苦了。你好，哎，别叫了，哎，这可爱点，啥表情？没事儿。OK。哎呀妈呀！我回到大都市了。从小学毕业就再也没穿过这么短的裤子。
pray love is it a 我刚吃饭，我都不知道上拍二楼呢。